球上的声音最大不会超过194分贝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超过了你就听不到了，就变成冲击波了，并且这种冲击波还是非常致命的。举个例子，就比如说广岛原子弹爆炸时所产生的声音大概是250分贝，由于这个声音已经远远的超过了194分贝，所以这个声音人肯定就听不到。虽然听不到了，但是人却可以清晰的感受到，因为人在接触的一瞬间就没了。那么为啥声音超过了194分贝以后就会变得致命？其实原理是这样的，当声音超过194分贝以后，它的能量就会变得非常大，大到直接可以把空气推开。空气一推开，附近就会立马变成真空状态。我们都知道真空中是无法传播声音的，就像宇航员上了太空以后听不到声音一样。所以当地球上的声音上了194分贝以后，它就只能传播能量。声音的分贝越高，能量就会越大。然后接下来我再讲讲分贝这个概念。像我们人类正常说话时的声音是50分贝左右，然后每增加10分贝，音量都会翻倍。而100分贝就是工地上电锯的声音。那么地球上有记录以来的最大声音是多少呢？310分贝。它是1883年由印度尼西亚的一座火山喷发时所创造的记录。当时爆炸中心是听不到任何声音的，但是奇怪的是5000公里外的人们却清晰地听到了这座火山爆发的声音。你就想想有多恐怖吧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这件事情发生在现在的话，你在北京都可以清晰地听到声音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声音就大到了这个地步，小半个地球的人都能听到。看完以后，你听到的最大声音是多少分贝呢？